姥姥，我听妈妈说，元儿姐姐最近老咳嗽，还是照顾宝宝没有休息好。我们做点秋梨膏给她吃呗。臭小子懂事了，知道心疼姐姐了。什么烦恼不懂啊？看一看，美好简单。风声在你过得好的荔枝，再给它熬一下。不如好好欣赏一秒，迷迷糊糊的。姥姥，这么多梨怎么就出这点汁儿啊？能吃的才是精华呀！听说你最近总咳嗽，姥姥啊，特意给你熬的秋梨膏，待会你尝尝。谢谢姥姥，还是姥姥对我好。哇塞，这好漂亮呀！味道怎么样？这甜甜的，喝完喉咙润润的，舒服多了。没事你就多喝点喝。姥姥，这换季了，你自己也要注意身体。放心吧，我会注意身体的。宝宝，快点长大，帮蔡姥姥打打酱油泡泡腿。